德国新冠疫情非常严重，我作为来自兰州大学的访问学者，非常高兴地参与中国驻德国大使馆为旅德华人华侨发放爱心防疫包的活动，觉得非常有意义，让生活在海外的华人华侨留学生感受到来自祖国的关心和温暖，对我在海外的生活也是一种历练。谢谢中国驻柏林大使馆，谢谢祖国。